众所周知，鸟吃鱼是一种比较常见的现象，好多海鸟便是以捕鱼为生。但是鸟吃鱼虽然是正常的食物链现象，但是大自然是奥妙无穷的。有一种大鱼不仅不会被鸟类捕猎，反而还会主动的去捕猎鸟类。这种鱼就是真参。真参身体呈椭圆形，侧扁而长，它们的嘴很长。海鸟当飞行途中想要休息时，就会落在海面上休息一会儿。海鸟毫无戒备地浮在海面上休息，但是真参却已经悄悄盯上了这只海鸟。它悄悄地从水里潜游过去，大海成为了它最好的掩护。海鸟丝毫没有察觉危险来临，真参游到海鸟身边，突然从水里窜了出来，一口咬住了海鸟。当海鸟想要逃脱时，已经晚了。真参带着海鸟一口拖入海里，海鸟再也没有上来过。真参不仅会捕猎浮在海面上的海鸟，也会捕猎海面上低空飞行也正在捕猎的海鸟。这便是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。它从水里窜出1米多高，一下子咬住海鸟，利用自己的体型压制住海鸟，把海鸟往水里拖。